Abnormal forms inside the body, which are detected by medical instruments, are, for example, cancerous tumors, hysteromyomas, fibromas, polypi, splenomegaly, kidney atrophy, brain atrophy, liver cirrhosis, pulmonary fibrosis, cardiovascular congestion, myocardial infarction, cerebral hemorrhage, ulcers, inflammation, adhesions, bone spurs, osteonecrosis, joint deformities, scoliosis, herniated discs, and various types of stones, etc. Abnormal indexes which are detected by medical instruments are, for example, abnormal blood pressure, blood glucose level, blood lipids, uric acid, tumor marker level, liver function index, kidney function index, and cholesterol, etc. Medicine exists due to the presence of symptoms and signs from diseases and illnesses. Therefore, the assessment of one's health condition should be based on the existence or absence of symptoms or signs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All abnormalities of the body are neither symptoms related to feelings of discomfort and poor stamina, nor signs related to tissue damage appearing on the surface of the body. They cannot reflect the actual state of heat energy deficiency and Qishang, and are not related to either the diagnosis of a person's physical health or the treatment of treating the cause to solve symptoms and signs. Therefore, it is unnecessary to further analyze whether the abnormal forms inside the body detected by medical instruments have tissue damage. 这一句是最最难懂的，最最难懂，因为我们现在这些列出来仪器检测出来的异常形态，西医都全部界定为什么病，或是病的因，有没有？异常指数也是一样。那我是这里已经明确的讲，这些检测跟诊断无关，跟重因解症治疗也怎么样无关。我的理由很简单，因为古代没有仪器的时候，病人知不知道他病了？不知道吗？知道。你们这个是一个很重大问题啊。好，我替你们解答。如果有人说不知道，我就问，那病人连自己生病，古代的人都不知道，那以后怎么会有医生？绝对没有医生，因为怎么样，病人都不知道他有没有病，医生怎么知道你有病，怎么帮你治疗？因为医学是因为你们有病了才发展成医学，才有这个行业的医师。如果没有病人，你们自己都不知道，怎么会有医生？不可能的。所以古代的人一定知道，只是你们自己不知道而已。所以你们自己不知道，说古人也不知道，如此而已。我问你们，如果没有仪器检测，你们知不知道你们自己病了？知道的举手，我看一下。好啊，不知道的举手，我看一下。啊，不举手的是什么？就是不知道嘛。简单讲就是不知道，知道了就举手了，所以没有举手通通不知道。那你们生病都不知道，你们比古人活得更那个呢，没有智慧了呢。不是我在念你啊，古人一定知道。为什么我这样说？因为疾病我刚刚已经讲，不外就是症的不适感，症的功能混乱，还有症的体力虚弱，要不然就是状的体表组织受损，没有其他的，我都已经把它归类出来了。那只要有症或状，你自己会不会知道？你头痛难道你不知道病了吗？就这么简单，你怎么会复杂到一定要仪器检测说哦，你有什么异常才算病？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古代一定知道，所以才会有中医。那中医就是解决你们疾病的症跟状，从古至今都是在解决这个问题呀，怎么会到了现在反而不知道呢？好，那既然是这样，仪器有没有办法检查出你的健康情形？它能不能就是知道你有没有症状？你自己都已经知道，还要仪器吗？这个很荒谬的。而且仪器，老实讲，检查出来的异常形态，我刚刚已经讲，这些异常跟症有没有关？完全无关啊。那它根本跟症状是无关的检查啊，了解吗？所以它不能判断健康有。所以为什么有人全身都是病，有症的不适感，
然后他去检查，哎，竟然所有的指标都正常，有没有？有没有检查出异常形态或异常指数？这显然已经证明了一点，这些异常跟你的症与状是无关的。所以常常相反，或你没有疾病，却检查出一颗肿瘤来，很大的肿瘤，说已经癌末了，有没有？然后他本来是没有病，没有症也没有状，从此之后他就开始生病了，因为医师说他已经快死了。啊，他总是要表现给医师看一下，然后最后吓死给他看，有没有可能？有啊，现在很多人都是这样嘛。事实上，他检查出来跟症状是无关，那症状我们本身就能判断，所以仪器它不能作为诊断健康与否的标准。那还有，它能不能反映我们的体香位置？也不行啊，体香位置是开关呐，要有痛点呐，它怎么会知道痛点？这些检查跟痛点是无关，所以它不能检查出体香的位置，对吧？这是可以确定。那能不能检查出你热能足不足？也不行啊，因为足不足，那表现在外就是体力的强弱。你这些检查跟体力的强弱是无关的。有癌肿瘤，但是它体力却很好，这个就是很明显的例子啊。那完全是无关的。那这样，对我们要重因解症，也就是治疗体香跟热能不足来解决他的症状，根本也无关。那一个医学的检查跟判断健康与否无关，那他就不是诊断咯。跟治疗无关，那跟诊断也无关，跟重因解症的治疗也无关，既不能作为诊断的标准，也不能作为治疗的依据。这个检查叫啥？我问你们，医学它有分医疗与保健，医疗必须包括两个要素，一个叫诊断，一个叫治疗，才能称为医疗。那现在这一个检查，照理他们把它当作诊断，既不是诊断，跟治疗也不能作为依据，也跟治疗无关，也跟诊断无关，所以这个跟医疗怎么样，完全无关了。所以你们所有的健康检查原来跟医疗是无关的。一句话，你们是很失望是吧？突然间愣住了，是不是你们做了很多不该做的检查了，现在开始在懊悔了是吧？我不知道你们的情绪，但我已经把理都说清楚。尤其难解的是最后一句，故不必再细究其中仪器检测体内的异常形态、油状的组织受损，因为西医常常会检查出来。哎呀，比如说你脑中风，为什么会脑中风？有脑溢血，有没有？它既然溢血，一定有破皮的嘛，组织受损了嘛。但是我却说不必再细究，你不要再考虑西医这些了，因为它跟重因解症治疗是无关的。你们这一句话，我知道很多人我怎么讲解都没有用，你们一定会不断的追问我，所以这个问题必须要用案例来解释。 Cerebral hemorrhaging case. Mr. Yi, 63 years old. On March 30th, 2011, he fell off from his bicycle while he was delivering goods and collapsed on the roadside. Passersby called the police and he was sent to a nearby hospital for emergency treatment. The hospital's diagnosis was as follows: cerebral hemorrhage, essential hypertension, electrolyte imbalance. During his hospital stay, his family sought my advice regarding treatment. I suggested using Yuan Shi Dian as the primary treatment method, and the family accepted. On April 20th, after a 3-week stay, the family decisively discharged the patient from the hospital. The family purchased a special bed for paralyzed patients and manual wheelchair for the patient's use. On the morning of April 21st, which was the day after Mr. Yi left the hospital, I visited his home and brought along a Yuan Shi Dian DVD. I performed Antoi on the head Yuan Shi Dian and prescribed ginger soup as an internal heat source, as well as to apply external heat source. Other than taking antihypertensive drugs, Mr. Yi had stopped all other forms of treatment. I also taught the family Antoi technique. The white area represents the hemorrhaging area. Result of the treatment was obvious. After a week, Mr. Yi was able to get out of bed. After a month, the patient was able to attend his own needs. The special bed and wheelchair were never used.
On August 15, 2011, 4 months after the incident, his CT scan indicated that the blood clot had disappeared and the structure of his brain became normal. A follow-up visit was made on June 5, 2014. He had resumed a normal life and was able to cut keys. The hemorrhaging area has healed. Recovery from the beginning to end took over 4 months. 这个西医本来要开刀的，如果开刀，他不可能没有后遗症。这个最后好是完全没有后遗症，啊，那最后也比对出来。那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脑出血会不会造成瘫痪？会的举手，我看一下。看脑出血的部位哈，这个看部位也是错的，不会就是不会，就像这里衰老。跑到这里也是衰老一样，那是西医帮你们教导成看部位看什么，其实都不对。我跟你讲，我们处理各类的，西医说要开刀，结果很多都完全好的，也有好多案例，所以我们知道不是。简单讲，会就是会，不是看部位，会就会，不会就不会，了解我的意思吗？那这一个如果说他已经瘫了，西医也决定要开刀了，那中老把它做到好，他揉一个礼拜哦，他就可以下床。我问你们，那时候脑血块还在不在？在啊，那就是表示这个状的组织受损，跟他的症是怎么样？症不管是无力，也是症的体力虚弱，也就是状跟症有没有关？没有关啊，或是他麻也没有关啊，无力麻什么都无关啊，了解吗？那是症的不适感才会麻嘛，疼痛酸麻痒嘛，对不对？跟无力症的体力虚弱也无关啊，状跟症是无关的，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不是状生出一个症来，所以既然无关，我们根本不用管它。古代也没有仪器，很多中风，很多古代也是可以治好啊，不是说只有西医，西医现在反而治不好。你们现在被污染得很深了、啊，什么还会替他们解释部位的不一样？那就是被洗脑的够干净了。事实上，我做其实都一样，不会就是不会，会就是会，没有所谓的部位不一样的问题。那简单的讲，这一个显然我们也不用参考他到底有没有出血。如果他来照我们这样做，他有半边瘫或者这样，我们也是头部处理，对不对？然后也是温敷。他会不会修复？会啊，他检查出来我们也是这样处理，没有检查我们是不是也是这样处理？也是啊，那如果这样一样的处理，那表示这个不用检查我们也可以处理好，对吧？我这样讲你们听得懂吗？因为很显然的根本不用参考，所以我说根本不用细究，你就照我们的症跟状去处理，它全部会恢复，因为它的里面体内的状的组织受损，我早已经跟你们讲，因为人体本来就有自愈力跟修复力，你只要热能够，在温敷的过程它就在吸收，它外表修复，体内也正在修复，所以这个就已经很明显，它最后脑溢血块也修复好了，它不止外表修复好，它体内也怎么样修复好了，所以是一致啊。那你怎么要参考它？根本不用细究，完全跟治疗无关，跟判断也无关，因为从症跟状我已经知道他病了，还要怎么样来判断？这不就是多余的一套手续？我们再来看一个脑震荡。脑震荡案例，我要感谢张昭憨医师给我们机会学习延时通点疗法。在2011年5月13日，我和太太参加了延时通点疗法的5天课程，在第三天的清晨，我在户外做肩伸运动，脑退走，结果一不小心顿时失去平衡，后脑着地跌倒下去，我迷迷糊糊好像失去了知觉似的，醒来发现鼻孔流出一些血。我自己人觉得还可以走回宿舍休息，过了一会儿，头部感觉到又晕又痛，开始反胃吐了起来，张医师帮我按了之后就感到好了一点，可是头还有痛和晕，张医师说按了之后还有痛就肯定是
头部组织受损，最怕是有了淤血，就必须24小时做温敷，喝人参姜汤，早晚按一次。如果3个月不好，6个月一定会好的。开始的头2天，不想吃也不想喝，眼睛也看不清楚，背部很痛。背部做了延时通点疗法，1个星期之后，背部不疼了，胃口也好了，经常的打嗝也没有了。第2个星期之后，头不痛了，温敷就减少，人参姜汤还是每天喝。我一直都没有去看医生，可是我的心里好想知道我的头部到底怎么样。太太要我等好了才去看，因为照 CT scan 的放射线很伤身体。2个半月后，我去照了 CT scan， 医生很紧张，说我的头颅裂了，没有淤血，但肿还没有完全消掉，要我明天回去看报告。医生并说我的阴气真好，才没有淤血，没发生大事。结果医生又说没有什么好治疗的。3个月后，头晕也好了。医生可知道，3个月来，我的太太为我连续每天做延时通点疗法，已经发挥了决定性的作用。感谢张医师的无私教导，教导我们新的简易的保健方法——延时通点疗法。谢谢。其实哈，当时摔的时候，他还有流鼻血，然后头痛、头晕、眼睛看不清楚、吃不下饭。那时候情况严不严重？我跟你讲，非常严重。我不是不知道，所以我揉了，痛没有减轻，我就确定，我说我没有神通，但我知道你里面一定出事了，我就明着跟他讲。但是我说叫他不要紧张，我说你照我的方法一定可以消，有没有？我给他打包票的。最后也证实我的话是对的，最后去检查，头可裂了，而且肿还没有消。你看摔得有多严重，他怎么摔的你知道？倒退走，然后刚好绊到一个石头，整个就后脑勺就着地了，是这么严重。但我问你们，我虽然没有经过治疗，但我心里已经有个底了，知道他里面已经出事。如果没有处理，这个组织会不会继续坏死？会哦，有可能真的瘫了，都有可能哦。他已经很多症状已经出现了，但经过两三个月，他的所有症状差不多都好了。这代表原始点需不需要去检查？不需要检查，因为他即便里面有组织受损，我也知道了。即便我一按，我也知道里面已经受损了，甚至有淤血，我也说出来，帮他该点的都点出来。医生说他运气很好，没有出血，哪有可能没有淤血的？肿还没有消，两三个月还没消，头壳都已经裂开，会没有血吗？当时都已经流鼻血了，了解吧？如果当时去医生那里，我敢肯定一定是开刀，没有其他的。而且症状都已经出来，当时蛮严重。如果现在来看，原始点要不要西医的检查？不需要，不需要，因为里面有组织受损，它本身就可以怎么样自我修复。那你知道揉的没有效，就是本处体香，本处就是要内外热源，你的按法也结合到里面，你也知道这个就可以修复，你根本也不用管它。所以原始点是相信身体本来就有治愈力。我说这一点跟西医的理论完全不一样，西医一定要用外力来介入，不是原始点认为只要你给他对的方法，他自己就可以修复。原始点这样一路做下来，就确定原来西医照的跟重阴解症的治疗是无关的，那他的症状好跟他的血块也是无关的。所以西医的这些检查跟既然跟治疗无关，跟诊断也无关，那这个人不能算医疗。你们再仔细想想看。好，我们回过头来讲，那如果西医的理论是正确，真的淤血可以从脑部开刀，那应该每个都要好啊，像我们这样就可以修复啊。但人这样吗？我们来看下一个案例。中风瘫痪案例。颅内出血嘛，对，是是是，所以那开完刀现在情形就是
这个瘫，没办法讲话，这一个瘫了，这个也瘫了，对，他没办法讲话，对不对？没办法吃东西，嘿，了解，那没办法吃东西，都插鼻胃管，用鼻胃管喂食哦，对，是啊，因为喝点东西他就会呛到，了解，那当时候发生的情况是怎么样？他说他不舒服，他脚会麻，我们就想说哈，赶快把他送去急诊。哦，脚麻的时候他还有意识？有，他都一直没有昏迷。他都一直有意识。有。那他只有说脚麻，然后去检查出来身体不舒服，然后我们送急诊，他就说就说脑内出血，就给我病危通知。了解。啊，所以哈。是经过一个礼拜才手术，对，我才送到去动手术，要那时候要救命。那时候虽然已经淤血了，很严重了哈，西医也这样讲，但是那时候他情况怎么样？会比现在差吗？应该哈，是他那时候还会讲一两句话，还会讲话，还会吃稀饭，还会吃稀饭，对。手术以后就不行，就是连讲话也不行，然后就没办法讲过一句话，还有吃东西也没办法吃。对哈、哦。好。好，这个都是实际案例，他也检查出淤血了，但是以我们来看，脚麻跟他不舒服，我说也是正的不适感。这个可以按开关就怎么样能解决的、哦、而这些症的不舒服跟他的淤血有没有关？无关的、哦、跟他的症的半边走路体力虚弱也怎么样？无关的哦。好，那西医说是有关的，而且很紧急，认为这个会影响生命，一周后就开刀。他、开刀的结果，他的症状是好转还是恶化？恶化，他本来还脚可以比较，虽然行动不方便，但是一开完刀，他现在坐在那里一直抖，也没办法动，对吧？能讲话，现在也讲不出话来。以前能吃饭，现在呢还要插鼻胃管，等于简单的讲，手术后照西医的理论，他脑中风就是脑出血引起的，结果开了脑出血反而加重。所以我说，如果是有效的治疗，那跟症状有关，那开完刀应该这些症状就改善，不但没有改善反而加重，那代表什么？这些检查不就是我反症的吗？所以我们这样做反而好，他们割了从淤血下手反而不能好。所以我说患处不能按，何况动刀子，这个是已经我付出惨痛代价才学到的。所以从这三个案例，我为什么说不要再细究体内有没有撞的组织受损？因为身体本来就可以自我修，而不是靠外力来介入，一定要相信身体。但西医刚好恰好相反，他是不相信身体能修，而是要动什么刀子来挖，那挖了反而伤到旁边的组织，反而症状更加严重。我们现在来看骨折的案例，手骨裂案例。好，他是摔断，他骨折跌倒摔在地上，然后就好，所以他现在都有裂了，需要打。如果照你刚刚讲的，只是有一些裂，但没有好掉的话，那我认为事实上根本不用打啊，真的太重。那、你会不会痛？这里在痛，这样子。他现在这里痛，是因为这里引起的，总不会生痛，等于从这一点一直痛下来。那这一点是这里的，所以我按这里，它是痛的。那这里的痛，我要按这里，这个叫天部延迟。它撑下来的时候，这里是按的。那你看，你们一直在注意他的话术，事实上他伤到了这些动脉。来，我们再来试试看。你再听大家讲，会不会痛？有没有？
这个摔断的时候，骨折西医是用石膏嘛？啊，那我认为是不必要。你只要不再去碰撞它，因为它只是裂开而已。啊，只要不要碰撞，那温敷就可以很快好。前后多久好？21天。啊，我相信以目前的医学，骨折到好都不痛，没有那么快的啦。我敢保证，不管是中西医，绝对不可能看到这样的案例了。了解我的意思？那你看哈、哦，如果我不知道他骨折，今天他来给我看，我有没有办法处理好？他这里又肿又痛，有没有？我碰触刚开始都很痛，但我把肘部原始点揉开，还有肩部原始点揉开之后，我再摸他的痛点，有没有痛？立即不痛，但他的肿还在不在？还在啊。那肿我就知道他有组织受损啦、啊，对不对？啊、哦，那从眼睛我就看到了，就是要温敷嘛。温敷之后，不止外面的肿会消，里面的骨折会不会好？一定会好。所以，即便我今天这个案例，就以原始点的从正根状来判断，我也是可以处理好的。这样了解了吧？啊，所以我自己也曾经有一次爬山，就一拐，哇，啪一声，哇，结果就几乎整个腿痛到，就是走路都痛。我只休息一天，隔一天又去爬山，那个真的很痛。一般骨折哈，你们也知道哈。我为什么知道骨折？因为7天没有好，我就知道了，这个已经伤到里面的骨头了。然后那一声又很大声，啊，也是一个月内就可以完全恢复，一个月内，那这个是21天，所以根本西医这个有没有照，对我们而言有没有意义？从我们的治疗是无意义的，了解我的意思吧？啊。也许你们会问，因为小孩子修复力比较强嘛，所以21天嘛，是不是其他人也可以这样呢？我们再来放一个老人家，也是手腕骨折的案例，给大家看一下。Hand fracture case. Background. On July 20th, 2015, around 10 o'clock in the morning,Our 87-year-old mother lost her balance and fell towards the right front while she was tiptoeing on a small stool, stretching her hand to reach things from high up. She outstretched her right arm on the ground as a reflex when she fell, resulting in her right wrist bone being broken and deformed. She immediately felt unbearable pain, and the whole hand could not move at all. Hence, she was rushed to emergency right away. However, we decided in private not to go for surgery.Treatment by the doctor. A cast was used to hold my mother's hand in place, from forearm to fingers. This treatment was what we agreed. The doctor also prescribed 3 days medications, one for pain control and one for bone and ligament healing, and asked us to revisit 3 days later. However, we did not take any of the doctor's prescription drugs, nor did we go back to the clinic. After returning home from the hospital in the afternoon,We immediately prepared warm ginger soup with ginger powder for mother to drink. We then used red bean bags and heat pad to cover the whole arm from below the shoulder to the fingers. Despite partially covered by the cast, we applied intensive wenfu on the whole arm for a long period of time. Also, we antui the shoulder, yuan shi dian, and elbow, yuan shi dian. At the same time,Antui the head yuan shi dian, neck yuan shi dian, upper back yuan shi dian, and the special point beside the scapula. With extensive wenfu and appropriate antui, her pain had eased significantly and she felt more comfortable. She slept well that night, which was conducive to restoring her physical stamina and good state of mind. The second day, on the morning of July 21st,As soon as mother woke up, we continued to apply antui wenfu with red bean bags and gave her ginger soup. 4 tails of fresh ginger boiled in 12 bowls of water reduced to 4 bowls consumed in 2 days. On that day, although her hand was still very swollen,
especially at her wrist and dorsum of hand, she said the pain had been lessened greatly. Daily meals were prepared with more ginger and less condiments, adhering to a diet of warming and hot nature. In the meantime, she abstained from eating any fruits and walked more as exercise. Reflection. This is a local Tisheng case, a senior with bone fracture. Normally, recovery would have required a longer period. However, from July 20th to August 9th, the recovery period was only for about 3 weeks. Before and after comparison. 2015, July 20th. 2015, July 22nd. 2015, August 9th. My mother suffered from pain, swelling, and immobility of her hand from the beginning to now. She regained her ability to twist prayer beads, eat, and bathe by herself. It is in fact amazing to see such strong repairing ability for an elderly person nearly 90 years of age. 这个多久好？也是21天。也许是一个凑巧，但是天数都差不多。啊，那这个都不是单一个案，而且修复力，如果以年轻，我相信去医院也不可能那么快。啊，而且如果你照西医的检查，真的从骨折下手，我认为也很难恢复，因为他不可能把你他处体伤也顺便怎么样把它揉开，所以可能即便骨折好了，你都有可能痛。再来看下一个，就是这种情况。手部骨折案例。那骨头断多久了？大概两个月。断，那还在痛吗？你把它拆开好不好？两个月不要包了。你现在痛哪里？你先看看，现在这样痛不痛？会哦。好，那来，你站这一边，我站这一边。那能叉腰？这样可以吗？这样还可以，好，那就这样。这里痛不痛？哎，还可以。啊，这里呢？啊，这里就痛了哈。这里呢？这里超痛的哈。这里呢？这里啊，你伤在这里，结果包那里，是吧？这里痛不痛？啊，这里还好，好，那就是这里最痛了哈。好，那我们就把这里解决。好，这样已经揉好了，快不快？快啊！这个一分钟内没有做好，我也觉得对不起各位。好，这样，来，你再学长看看。哎，怎么样？很松了哈、哦。对啊，你病不在这里，那干嘛包这里包得那么好看？不要再戴了啊，知道啊。这个患者是这样，他也是骨折，然后就开始听西医讲都固定，好，又用石膏，结果两个月后还是没有好。西医跟他讲，因为骨折没有接好，所以还要再开刀一次，是这样才来基金会的。他妈妈硬叫他过来，然后叫我帮他处理，我就立即处理给他看，我说这个绝对不是因为骨折引起的，骨折本身不会痛，有没有？因为我都做给大家看了，骨折是撞的组织受损，撞不可能生症的啦。但我们一般的观念都说怎么样，骨折会生出一个痛来，有没有？那所以这个患者我是十足有信心，帮他这样一揉揉，他立刻就松了。那西医是要重新开刀了。我问各位，他痛这个开关没有揉开，他如果再开刀会不会好？不可能，即便开了稍微好，但是一段时间一定又痛回来，那这种是无意义的处理。所以你看到造出来的骨折，西医就把它跟症合在一起讲，事实上根本两者是不相同的，根本没有因果关系。我一路上就是在讲这个。好，那这个都做给你们看，
我们从他处就解决了，然后再来撞的组织受损，内外热炎也自我修复了。那如果西医呢，包括脑淤血也是这样处理的、哦、那西医呢，西医是直接从患处就下手，这个不可以的、啊、所以会伤到、啊、了解我的意思啊？所以难怪这么久也不会好。我说两个月，你看啊、哦，这个两个，如果前两个案例都多久会好？21天呢，而且这个是年轻人啊。我这样讲，我知道你们还不可能这样完全就相信。我们继续放啊，因为这个是一个重大的议题啊。我们来看气胸的案例。Pneumothorax case. I am used to consuming cold drinks and also have been smoking for many years. I stay up late frequently. On May 21st, 2017 at 5:20 a.m. after I woke up,My right chest felt strange with some oppressing sensation. My breathing was not smooth. But I thought it should be all right after a while, then I just went on with my regular day. On May 22nd, 2017, at around 7 o'clock a.m., the same symptoms reoccurred with additional coughing. The coughing became uncomfortable. But I thought it should be all right and didn't go to see a doctor until noon. Around 2 o'clock p.m., the diagnosis from the doctor was pneumothorax. It needed surgery immediately.But my father had learned YSD and attended seminars before. He truly knows pneumothorax will not cause symptoms and signs, but is caused by the heat energy deficiency and Ti Sheng. He took me to the foundation to be treated by volunteers right away. Therefore, we checked out from the hospital at 5 o'clock p.m. We arrived at the foundation around 6 o'clock. The volunteers gave me emergency treatment. First, Wang Fu drank ginger tea, then Antui. During Antui,The most painful parts on my body were the upper back and shoulders. After treatment, the oppressing sensation of the right chest disappeared and the breathing became smoother and more stable gradually. After the treatment was completed, I went home and continued to use heating pads for Wen Fu and also drank ginger soup. The recipe to make ginger soup is 600 grams of fresh ginger boiled in 1500 cc of water reduced to 500 cc. Then add 18.75 grams of ginseng. On May 22, 2017, the x-ray showed, when compared to the left, the right lung shrank significantly. On June 5, 2017, 14 days later, the x-ray showed the size of the right lung recovered significantly.哦、当时患者、哦、他已经打完麻醉剂了，已经准备要开刀，这个手术可不是开玩笑的。那他爸爸一听到很坚定的叫他出来，所以有上课跟没上课差很多，是吧？啊，那你们也看到结果了。如果这一个患者啊，他已经胸闷、呼吸困难啊，甚至有挤压感啊，照他的症状，甚至还有咳嗽。这些症状如果今天没有去医院检查，直接就到基金会，基金会不知道他气胸这个病名，然后就这样处理，有没有办法处理好？有没有？很显然有嘛。他们的诊断跟我们的处理有没有关系？一点关系也没有嘛。他这里呼吸困难咳嗽，我们本来就是揉上背部嘛，不是因为看到 X 光片我们才揉上背部的、啊、完全不需要的。然后揉完一定会给他温敷嘛，对不对？这个一定会做的。而且当时他打麻醉剂，麻醉剂是寒的呢，身体更加寒呢，反而温敷时间会拉长呢。那如果你开完刀他体香没有揉开，以后还是会闷啊。好，也许你们会说也许开了就会，不一定啊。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气胸的案例。气胸案例，我的气胸是有开刀，然后开好了会比较舒服，但是也是慢慢的，前面都很喘，有当时要痰嘛，很多呼吸有时候会很困难，胸部就是喘不过气，这样是好几年了啊。现在开刀是因为刚开始是前面都不舒服了，然后就慢慢发现是气胸，开刀105年
连夜开刀到现在。经过我们的事做处理之后呢，你现在身体的感觉怎样？我觉得有舒畅很多，呼吸也比较舒畅了，肩膀也不会很硬，以前肩膀都好像很硬，都不舒服。哎，安尼哔哔哔哔安尼。其实他也有叙述，开完刀虽然有比较舒服，但后来还是怎样，慢慢又闷起来。那我们这样处理，也不用再开刀，我们直接这样处理，其实很快他就感觉舒服了，而且他的肩颈酸痛，我照原始点把开关找出来揉，然后再温敷，也可以解决啊。所以如果第二个患者不要开刀，以原始点有没有办法处理？有嘛，这而且根本不用开刀，开刀反而人更虚了，又复原更久了。这些检查跟判断健康与否的诊断，以及重新解除症状的治疗无关。你看，检查的跟诊断与治疗无关，这个人不能算医疗，不能。他也不能反映体香跟热能不足，所以跟重新解症当然治疗是无关。难怪他检查出来在处理的时候，患者有时候病也不会好。为什么脑中风开完刀他会更加严重？为什么手骨骨折他要那么久而不会好？你们现在也看到真相，原来一个月内你处理得当都可以好，他两个月还没有好，还在要开刀一次，因为他之间这个病跟诊断是无关的。骨折也是一样，气胸也是一样，所以我是用不同的案例来把这一段解释清楚，那你们就知道我说的一点都不夸张。原来这些检测的跟治疗有没有关？无关。即便这个异常已经有组织受损，有没有关系？跟我们的治疗有没有关？也无关，因为它会自我怎么样修复嘛。那这样说来，这些检查对原始点而言是多余的还是有用的？完全多余的，一点都不夸张。所以很多人说，哎呀，那原始点做好了要不要再去照？根本不需要照，因为从一开始就不需要照，治疗好患者也感受出来，更不需要照。那就证明一点，你们平常去照的那个健康与否是不是真的健康？没有啊，不是，那是在检测，因为它跟症与状无关，那就是在检测你们老化的速度而已啊。原来你们是检查这一项，啊，老化要治疗吗？当然不需要，很明显。我这样放下来，你们真的懂了吗？懂的举手，我看一下。啊，好像比较少，中午比较多人举手，还是有关系。好，我们继续来看下一段。